中国和俄罗斯两国防务部门商定，中俄和平使命2009联合反恐军事演习将于7月22号到26号举行。和平使命2009联合演习是中俄两国在上海合作组织框架内举行的又一次大规模反恐演习，旨在展示两国共同打击恐怖主义的坚定决心和行动能力。双方参加实兵演练的兵力以陆空军为主，各1300人，演习分战略磋商、战役准备和战役实施三个阶段。战略磋商将于7月22号在俄罗斯哈巴罗夫斯克市举行，中俄两军总参谋长将在举行演习开始仪式上签署下达战役训令，而战役准备和战役实施将于7月23号至26号在沈阳军区赵南合同战术训练基地举行，两军将重点演练联合风控、立体突破、机动歼敌和纵深围剿等多项内容。东方卫视编辑报道。